有一句话说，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意思就是说顺其自然，随他去吧，我们也干涉不了。那你说这个下雨和嫁人到底有什么关系呢？来讲一个小故事啊。说古时候啊，有一个人叫朱耀宗，那小时候呢，他父亲就去世了，是他妈妈一手拉扯养大的，就是单亲妈妈，特别不容易啊。那么为了这个朱耀宗的健康成长，他妈妈就再也没有再嫁，就一直守寡。后来呢，这个孩子就很成才，18岁的这个朱耀宗啊，就在科举考试中一举夺得了状元。然后见到皇帝的时候啊，这个老大对他就非常喜欢，状元嘛，又有才，一表人才，就想把自己的女儿许配给他。然后他在了解到这个朱耀宗的母亲啊，这么多年一直守寡把他养大成人以后，这个皇帝还挺感动的，他就要赐一个贞节牌坊给朱耀宗的母亲。那朱耀宗本来很开心啊，然后就高高兴兴的把这个圣旨拿回家给自己的母亲看的时候，母亲却很不高兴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看儿子已经长大成人成才了，对吧？所以他正在考虑改嫁的问题。那这下朱耀宗就惹麻烦了，如果母亲嫁了，那就是有了欺君之罪啊，欺罪当诛。但是如果给母亲立贞节牌坊，就说把这个圣旨接下来，那就会毁了母亲一辈子的幸福啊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母亲啊就拿出来一条裙子说那咱们就听天由命吧。说完呢，他就把这个裙子洗干净给他晾了出去，然后他就说了，他说如果明天这条裙子能干，那我就不改嫁，如果裙子没干，那就是天意如此，谁都不用拦着。结果到了第二天啊，这老天突然就下起了大雨，这裙子自然没干。后来呢，这个皇帝啊也听说了这件事儿了，知道他说这是天意啊，虽然稍微有点不愉快，但还是收回了圣旨。这就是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的典故，它用来比喻就是有些事儿啊，该发生一定会发生，挡也挡不住，拦也拦不了。